哎呦哎呦哦，没有戴口罩哦。嗨嘿嘿，现在警察好菜，都是抓没戴口罩的吧。现在不管到哪里骑车，所以我现在讲话会闷哦，因为现在连骑机车都要戴口罩，三级警戒，不戴都要开罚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哦，没有戴口罩哦，干，开罚了，没难了。哎呦哎呦哎呦！哦，没有戴口罩哦，干，开罚了，没难了。要戴口罩了，现在都要戴口罩，看，靠北，真的，那其实现在警力是来抓戴口罩的，啊，俩机车族雄厚的啊，调机很多都还不知道要，高雄也是听说很多不知道要戴口罩，现在骑机车都要戴，不是只有双北哦，都要戴，哎呀，我现在随时都戴着，哎，我都戴哦，要全副武装戴着，你们也没办法，既然人家都在抓了，就一定要戴了。